那我们看到，真的进到2020是一个非常不平静的一年。现在在中南美萨尔瓦多，你就可以想象吗？这个地方居然出现这么可怕的水灾，是萨尔瓦多这水灾很可怕，它已经造成都飘起来了，因为它已经造成1200个人无家可归，900多栋房子被毁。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是整个这个车子啊，水大到车子在里面，现在它不是有人在开，它是停路边，然后那个水流就把车子一直走，所以车子就随着水流在走，所以车子飘走。对，车子跟船没两样，甚至有民众在家拍到那个水有多夸张，那个水是高到说从阳台一直涌进来，那民众是住2楼，你看这画面，民众是住2楼还是3楼，他不是住1楼，这个墙壁也破掉，然后水也冲进来，然后这阳台他往出去照，外面整个变成河流，所以他民众他住阳台，他从来没有那么夸张过，甚至他们民众有阳台，那种露天的阳台，这样没多久这个家里都会淹水了，这家就毁了。你看这露天的阳台也是啊，整个水是灌到露天阳台里面，这住1楼超级惨，刚刚看2楼还好一点，1楼你家就直接毁掉嘛。这是上街也没有，整个上街街上跟泥流一样，这是他街上，请问这街上要怎么走嘛？有谁敢在这边走？完了，这个整个这撒网，难怪有1000多个人流离失所。这是我们看到那个桥的画面是很夸张，原本水你看这桥下面那水已经水位高到跟桥一样高，所以换句话说，那个桥已经被水盖过，那整个萨尔瓦都是非常非常糟糕。但是萨尔瓦多非常多房子盖在哪里？山坡地。你要想想看，台湾过去的土石流，宝杰哥，你看这盖在山坡地的房子，遇到水的会发生什么事？真的就眼睁睁看这房子因为水开过来，然后整个房子就往下垮。这是以前过去10几年前台湾土石流状况，在萨尔瓦多就发生，完全都瘫了。对，完全就瘫。然后这个树也是一样，因为他们整个土石流，他们树也是啊，整个树啊泥流滚泥流，然后树你扎根有没有用？整个大树也一起垮。那这个状况会造成什么？很多受灾户，有没有看到画面是民众站在车顶上等救援？你看这个画面是民众在水里有一个穿黄色的，那是消防员，他背后其实是有根绳子，你就看到在湍急的水面中，他很努力一直往去那个车顶上把一个人，那个人是被困在车，对，在困在他要躲在车顶才能够活下来，对，然后把他抱下来之后，你看再把他牵到，因为后面有根绳子嘛，把他牵到岸边，不然那个人可能就被灭顶了。可问题是这种极端气候，萨尔瓦多不是特例，还有现在连在阿曼也被热带风暴袭击。阿曼，宝杰哥，我们都是沙漠气候吗？它是沙漠气候。宝杰哥，我们都知道地理有概念，印度的左边是阿拉伯海，右边是孟加拉湾，右边孟加拉湾有泰国、缅甸，这是比较潮湿的气候。左边阿拉伯海是阿曼、巴基斯坦等等，全部都是沙漠，是世界最干燥的地方。可是你能想象吗？我们现在看到是阿曼的状况，阿曼被热带气旋袭击，然后阿曼的山洪多的这样，这个地方以暴雨山洪，对，以前是沙漠，可问题是他们也被热带气旋袭击，然后我们甚至看到有那种大卡车风大雨大，大卡车应该不怕吧？宝杰哥，你看这大卡车，它风雨大到什么程度？它大到开在路边，它就不敢开了。他就停在路边，再也不动了。这是阿曼，阿曼有这么大的风暴，对，风雨，然后他大到他没办法停，他不敢再开，而且这大卡车不是一般小客车。那我们现在看到这怎么样？风墙雨上也是一样，你看车子完全被水泡在水里，这个地方是过去是多缺水的地方啊。再来我们看到闪电，那闪电我们讲，但是这闪电这个画面是真的是水桶出了闪电在我面前，你看这个闪电，大家阿曼人都说从来这辈子10年都没看过那么严重的闪电，是阿曼缺水的地方，而且它下雨，你看这叫做雨瀑布，是好几道的雨形成一个像是瀑布从空中洒下来，所以那边经过每一个地方都成灾，而且甚至是它各地都呈现这种水灾状况。这水灾是萨拉拉的地方，整个地方你看车子全部泡水，然后甚至连桥墩还被洪水冲断，这是桥墩被洪水冲断。阿曼从来没有这个状况，所以现在整个世界极端气候非常严重。好，回头我们刚刚看到天灾，接下来是人祸。美国现在不是烽火四起吗？否则我觉得作为美国总统，你想他应该是安抚人民，化解这样的冲突，没有想到现在提油救我，而且他今天做了一个秀，他今年叫他的这些 bodyguard， 还有叫所有的警察把外面驱离以后，他这样大方拿着圣经说美国是一个伟大的国家，你不是更挑衅吗？其实现在所有这一幕，我相信是川普精心安排的。他要营造一个场面是，我是上帝派来拯救世人、拯救美国人的，所以他才会做这场秀。他拿着圣经，竟然在你知道后面那个教堂，它叫圣约翰教堂，它有总统的教堂之称。从1807年那个麦德逊总统之后，每一任的美国总统都曾经来这个教堂做过礼拜。
所以他是故意做这场秀，他告诉大家拿圣经是什么意思，是我是上帝选的人，而且他自己曾经讲过，I'm the chosen one，就是我是被派来，那时候跟美洲贸易大战的时候，所以你就知道他的这一场秀是要告诉所有有宗教信仰的美国人说，我是美国是上帝派来拯救我们国家的，然后他要告诉所有人是你们所有参与这一场这个相关的所谓的游行的人，其实你们都是暴徒。他用非常强势的态度来对待所有人，而且他把所有参与相关的一些抗争活动人都定调为说，你们其实都是反 Antifa， 就是反法，也就是在川普走到教堂之前，他是派了这些警察把这些人全部驱离出去的。是，他先在那个白宫的那个玫瑰园在开记者会，同时这些警察就用强力的优势来驱离所有的抗争者。他在经过这个拉法叶的公园，然后走到刚刚的教堂，所以他其实从头到尾都是一场秀。这场秀的意思是什么？是告诉你们，面对你们这些人，面对你们这些所有不认同我的人，我都会用强力的武力来驱离。这不是美国人民吧？而且今天刚刚讲到，你像 Jordan， 你今天看到美国所有的很重要的人都一个一个站出来，就同情这些抗议者啊。是，而且你知道吗？刚刚提到不是那个教堂吗？你知道光是那个教堂那个辖区的主教，一个女主教，她就跳出来就骂他，她跳出来骂他，她跟他讲说什么呢？她说：“你既然拿着这个圣经，这个圣经是我们犹太教、基督教传统里面最神圣的一个文本，然后你竟然未经我们的许可，站在我的辖区的教堂里面为你背书，但你所有说的一切，全部都违反我耶稣的教义，还有我们教堂所代表的一切。那这是什么？就是神爱世人，就是说你不应该用武力的方式来对抗这一些你的子民。而且我跟你讲，刚刚不是提到军队吗？其实美国是有法律哦，美国是有法律是禁止，他们有一个叫做民兵团法，从1878年开始，他们美国军队是不可以在美国本土内执法的。但他们现在不是调动了吗？第一个，他调动了国民兵，还有现在我们讲到，他之前战功彪炳的一些空降旅也全部都来了。是，那为什么？因为其实美国还有另外一个叫暴动法，这个暴动法是总统的一个权利，他总统有权在一个严重暴动的情况之下，未经州政府的许可，直接就下令。但是他先前必须要有一个宣誓，宣誓是什么？我现在已经要武力驱动你们了，所以请你们所有的人，你要离开现场，你不离开现场的话，你就后果自负。他有一个这样的程序，这也是为什么川普会在6月1号的时候公然做这样子的一个宣誓，拿圣经出来，他其实某种意思就是说，他是对内要宣战了。他就直接诉诸最激烈的，就是说你们这些人，你们说虽然说你是我们的，你口口声说你是美国的人民，但是事实上有一些包括外国的一些势力介入在里面，所以他们有外国势力，他其实有特别去影射到外国势力。我看一些相关媒体报道，甚至讲到说什么好像是乌干达还是哪一个国家有被他们讲说是，他们讲说俄罗斯的力量进来，但是普丁就说好。你就说是我们，你就告诉说俄罗斯可以在遥远的俄罗斯透过电脑去遥控中国，对不对？控制美国的暴动，俄罗斯很愿意承担这种责任。所以这件事情就变得很好笑。我也愿意呀，我现在台湾，我可以造成美国的暴动，我很爽啊。就是说，原来你在美国境内有这么多人是听我那个俄罗斯，我觉得普京超屌的。所以我就觉得说，其实川普这个动作要很小心。比如说他刚刚讲说，他说好像看起来我要强力武力驱击，但是你被人家抖出来说你躲到地下碉堡，你连对你自己的人民你都会害怕到躲到地下碉堡，所以这件事情人家就会反讽他说，哦，其实你知道吗？白宫里面没有什么武器，也没有什么恶狗，只有一个吓破胆的人。好，应该美国的经验，这能善了吗？而且川普干嘛在这个时候提油救火？你反而去跟那些抗议者呛一下啊？对，因为其实我觉得现在目前的状态就是川普因为又要面临到选举，所以他很多的事情其实都会要跟他年底的选举其实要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呢，第一个你可以看到之前就是他的女婿就出来一直要告诉大家说我们要来做快筛、做普筛，希望大家赶快把这个疫情控制下来，然后让大家能够就是马照跑、舞照跳，大家赶快恢复这个经济活动。结果没想到呢，来了一个这个事件之后，其实你可以看到目前为止川普所做的这些不管是发言或者是他的举动，其实真的都无济于就是帮助控制我们现在目前暴动的情况。我很好奇哦，川普在美国非常极端吗？很多人非常厌恶他吧？应该说川普这个人就是他
喜欢的跟喜欢的人很喜欢他，非常喜欢他这种就是不做作的性格。有些人会觉得说，他今天愿意去很大方的去谈他对于就是不管是种族歧视的想法，或者是他对这些美国的百工百业的想法，其实大家会觉得他是属于这种很真诚，然后敢讲真话的。但是当然，他常常会得罪到了某些少部分的族群，在这些族群的眼睛里面，就觉得川普你不是一个，这让我想到郭董那时候选举的一句话，他常常讲到一句话是说，我今天没有办法讨好每一个人，但是我会照顾每一个人。可是川普总统让人家的感觉就觉得说，他其实还是比较偏向是他自己的那个族群他会顾好，但是其他的族群 ，I'm sorry， 你不是我的票。好，瑞德刚才讲这个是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如果我们就看到过去为什么这些黑人会这么样一生气，太危险了。他们就讲，我看中间有个人讲，你想想看，我在我的社区，我连出去买个东西我都要冒着风险，我回到家我觉得我可以喘一口气，这个日子能活吗？可是问题就在这个地方。那为了一个弗洛伊德之死，对不对？其实它凸显的是一个长期以来在美国，那么白人，尤其是白人执法的警察对黑人的一种歧视，很歧视吗？对，所以他们才会这样做。那么其实啊，我们除了看这个等于说看到很多的影带呢，白人的警察有时候在殴打这个美国的黑人的时候，真的有点 over。为什么？因为你们执法照理来讲，美国警察一向很凶悍嘛。你在执法的时候呢，你只要越过了相关的这个法律呢，他就可以打你。但是有个前提，你只要投降，你知道吗？我只要投降或在地上，然后被你压制，你就不可以再打。结果你知道吗？在今年2月的时候，大家正在这个武汉肺炎病毒的时候，比较不注意这个命案啊？为什么呢？今年2月的时候，那么在美国发生了一件事，有一个美国黑人叫阿贝瑞，他就慢跑了以后呢，他循着自己每天慢跑的这个足迹啊，结果他就走到旁边的一家正在装潢中的房子看了一下，就出来以后就发生了这个事。这是2个月后，在全案发生2个月后的以后才抖出来的。为什么呢？各位要仔细看，穿白衣服的那个穿短裤的那个，其实就是阿贝瑞。他走一走，前面挡了一辆车子，对不对？他从边绕过去嘛，结果绕过去了以后呢，车上的一对白人的父子呢下来，一个先跟他扭打，另外一个呢拿出了散弹枪，结果他就这样被开了3枪，当枪击毙，当场就击毙，就死在这个地方。这对父子辩称说啊，因为呢，他们最近社区有遭小偷，有遭惯窃，所以怀疑他刚刚有潜入那个里面，可能要偷东西，所以呢，怀疑他是小偷啊，所以后来就扭打啊，结果因为危急情况之下，为了保护自己，开枪把他给打死了。没想到2个多月后，这一段影带出来了又，我问你嘛。他不就一个人跑步经过，还要绕过去吗？然后你跟他扭打，发生口角，你有必要开枪把他给打死吗？结果举国哗然，所有的人全部都那时候其实就5月多的时候就闹过一次了。后来怎么办？后来才真的把这个全案这个负责开枪打死人的这对父子给他移送法办，给他收押。你就知道，事实上白人在美国，那么遇到很多事情的时候，只要对象是黑人或是有色人种，他们在法律上面就会出现或多或少的种族歧视。而且我们这里看那是美国的警方骑着马，结果拿个绳子去绑着人，这怎么可能在美国发生？对，为什么呢？因为美国很简单，我刚刚说过了，美国它的它自己本身就是我在执法的时候，我是6亲不认。不过你也要听到一件事啊。它的前提是，只要对方停止抵抗，你就不可以这个等于说要继续对他拳打脚踢啊。然后呢，我为了逮捕你，我可能没有手铐啊，没有相关的这个我就用其他的绳子的方法拿绳子反绑着你。而且这一次弗洛伊德压制他的那个警察，用的是直接用他的膝盖去顶住他的脖子嘛。对，这个在全世界，像我们台湾特种部队，我学过2次不同的防身术，包括防身术，包括压制的各种的武术等等啊。但是，那么在美国，他们最常用的就是用这个膝盖顶住他的脖子，但是在台湾是不能这样做的。我们的这个相关的这个等于说制服的这个过程当中，是直接用膝盖顶住他的背部。为什么？因为你顶住他脖子的过程当中，可能造成他不能呼吸，还有可能一个不小心弄太大力了以后，连颈骨都折断。所以呢，在台湾是不能这样做，而美国其实现在的警察也不允许这样做。偏偏在弗洛伊德事件里面，这个警察就这样子压了他8分钟，让他死亡，造成全美国的大暴动。